语音助理啊，按荧幕左下方圆圈圈键。OK Google， 请搜寻台北库克云。如果想搜寻资讯，请开启按麦克风。OK Google， 请搜寻台北库克云。然后你看，按搜寻结果。哦，台北库克云影片一览，首页库克云，库克网络学校。哦，还可以上传影片呢，最好转成用格式工厂先转成 MP4 档案，适合于网络播放。你看，只考重点复习直播，国中会考直播，哦，好多耶！台北市数位学习教育中心，台北市数位学习教育中心，台北市政府教育局于102年9月创立的。你看，要配合这个高科技，截集400多位学科学校教师、多位大学教授协助线上教学影片拍摄计划。你看，104年启动台北市线上教学影片拍摄计划。你看，早就想到了，但是校长都不敢想象。